的卡里娜近期被爆出和演员李宰旭的绯闻，双方的经纪公司随后发表声明，证实两人正在互相了解的阶段。不过卡里娜为此遭受了不少人的谩骂，甚至有粉丝发起卡车抗议。最后她透过手写信道歉，让大众看了十分心疼。日前她透过社群晒出了一系列在泰国曼谷拍下的美照，并在文中表示自己真的很喜欢这个地方。不过就有网友发现卡里娜在照片中戴的墨镜也曾出现在李宰旭的社群贴文里，怀疑这是两人的情侣单品，掀起不小的讨论。对此不少网友都指出，这个墨镜应该是品牌方赞助的，因为很多艺人都拥有同款，并非专属两人的情侣款。而李宰旭戴着墨镜的照片早在2023年2月份就已经出现在他的社群上，难道李宰旭在一年前就预知了自己会跟卡里娜交往吗？拜托算命们不要胡乱造谣了，放过他们吧。